12月25日，霍思燕、杜江和儿子恒现身北京机场。霍思燕戴红色帽子，穿军绿色大衣，杜江穿军绿色夹克，夫妻二人穿情侣衫，暗戳戳秀恩爱。爱子恒穿白色羽绒服，搭配牛仔裤。六岁的他开始换牙了，门牙已经掉了一颗，一笑起来就露出残缺的牙齿，十分呆萌可爱。非凡娱乐，时尚。